很委屈嘛，没有打到目的。来哦，对啊，你说你要整理，打扫嘛。然后，我妈也要骂我。你那房间搞得整理啊，拖拖拉拉，你今天没整理好，直接睡觉。我很想。然后在排戏的时候，因为全程在旁边看，我就觉得说心跳加速。 看演唱会。Hey，let's go hand。同学，快拍照了。哈哈哈哈哈！一走来直接给他一拳。同学，那你用假音哈。 不要啦！这个随便 Q 还没有防，军官式的，军官式的，同学，同学，这么快走，外省阿伯，外省大老兵，好了，你自己想一个，好，你说的。 来了，我也听到，我差点笑出来。好，我调整一下角，机器的角度。我进来，我进来，主管接的时候，然后，我要经理啊。 要经理，化妆的时候，年终不行，好变态哦！然后都出去找你当助理。他说他经理接你，他全部都要了。啊，如果不是经理，是你也不在。没有啊，真的开玩笑。这边是真的，永杰真的是来。随便你们，随便你们。没有，他真的永杰是自己的爱心。刚只在开玩笑，因为我真的要抱你。因为我想抱你。对啊，奇怪。 你在看什么？我给我看，快点！好，我自首嘛。我在看那些男人秀的。啊？哈哈哈哈哈！我，等一下，等一下。啊？又来。那不然，我们来练习一下。我。 谁要跟你练习啊？来嘛，来一下嘛，一下，两下，两下，哎！这个没有人听到，没有人。导演，我没有办法，这没有人。这徐静芳，我跟你已经把小米哥像挡住了。跟我没有关系啊，我不知道。我无法控制音乐太快，再一次。 哈哈哈哈哈！耶！耶！啊啊！受伤了，操！厉害！啊！ 好夸张哦！你们今天穿情侣装哎？Yes, of course. 这是我们的新婚套房，当然要穿情侣装来工作服。套服哦，是啊，现在是最工作的出去的时候的套房。我帮他买的，没有他帮我买的啊。毕竟肖立成跟陈不文的衣服品味，还是藤藤的品味比较好。自己是最会集，最后一集的最后一集啊，对，当然是希望可以。
呈现最完美的、最甜美的氛围，然后 happy ending 给大家。希望把我们的幸福就是溢出画面，让大家感受到。本来就也是很好的结束，可是就是本来的腾腾还是维持在他比较冷冷的个性，但还是开心的。但是莉安就觉得说他想要帮腾腾加一点有趣的东西，所以我们刚刚一到之后就在讨论说结尾腾腾可以来一个很甜蜜的回马枪，对，回马枪。所以刚刚结尾拍起来蛮幸福，蛮幸福。就是你们刚才跟导演讨论的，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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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嗯，好的。只是因为它太高了，所以看起来像琴囊。我要大一点。我会垫一点。好啊，你垫一点，垫一点。你要你扒一点。然后又马上，他在这里啊，他镜头在这里。平常亲我都会一直晃。对。那这个时候才出来，对啊，好娇软。出来，出来。情绪是。好。放心了，我看过了。别。辛苦了，辛苦了。